咋样啊？最近也挺好的。喝痰带血吗？没有，痰里没血了。完了，咳嗽也是差，就除非遇到有时候他开空调啊，打空调啥，他冷风他能高点。咳嗽也不明显了。咳嗽也减轻点了。完了吃饭啥也都正常，但是他是便秘。完了昨天还吃点便秘的药，能给他改善便秘这个。行。我寻思明天他去领他去看看，想给他做个病理啥的，人做一个是不是心里有点数，到什么程度了啥的哈。对呀。他说是那啥不好不治了，咱也没敢告诉他，我怕他得不治咋整？咱偷着先给他看看呗。完了咱这个药是不是也能继续吃？这样是没关系，试试。可以吃，跟他没关系啊。完了我寻思这个药也吃着，完了再领他再看一下那啥玩意儿到啥程度，到底是咋治。我给你调一下啊。